突发消息震动全球贸易圈，中欧班列出现前所未有的停摆危机，约90%货运列车暂停运行，全球物流体系瞬间陷入紧张状态。这条贯穿亚欧大陆的经济大动脉，一向被视为中欧贸易的生命线，如今却在短短几小时内呈现出几近瘫痪的景象。欧洲各大港口、铁路枢纽纷纷传来消息，货物堆积如山，运输计划混乱，企业和物流公司惊呼，这是10年来最严重的一次中欧班列事故。消息一出，瞬间引发全球关注，舆论哗然，市场震荡，股票、期货、原材料价格都出现不同程度的波动。据波兰铁路部门最新通报，目前从中国启程的班列有90%处于停运状态，剩余少量列车勉强运行，但运输速度大幅下降。货物延误已经直接影响到德国、法国、意大利等欧洲工业核心区，尤其是汽车制造、电子产品、机械设备等依赖中国零部件的企业，面临生产链断裂风险。法国一家大型零部件企业负责人直言，现在就是手忙脚乱，原定计划彻底打乱，很多工厂可能要临时停产。波兰港口方面也紧急发出警告，称由于铁路班列运输量骤减，部分货物将不得不转由航空或海运方式补救，但成本将大幅上升，周期也会被拉长。这一消息让欧洲商界直呼头大，纷纷加紧应对方案，却很难在短时间内找到解决办法。全球物流专家指出，中欧班列的停摆不仅仅是运输问题，更是对全球供应链的一次全景式震荡。过去几年，中欧班列以高效、可靠、成本可控的特点，被视为替代海运的战略补充方案。它的准时性和稳定性支撑着大量欧洲工厂的生产运转，尤其是在电子、汽车、机械等高附加值产业中占据关键地位。然而如今，90%班列停摆意味着供应链的缺口将迅速蔓延至各个环节，从原材料采购到零部件交付，再到整机组装，几乎无一幸免。更严重的是，这种断链效应还可能传导至零售终端和消费者。欧洲各大商场、超市、工厂的库存面临短缺风险，部分产品可能出现断货潮。波兰铁路部门内部人士透露，班列停摆的原因复杂多元，涉及机械故障、边境检查延误、铁路调度紧张等多方面因素。但专家分析，核心问题仍在于供应链韧性不足。长期以来，欧洲对中欧班列的依赖持续增强，但在应急预案、替代运输能力上并未同步建设。此次事件暴露出，全球化背景下，任何一个环节出现异常，都可能在短时间内引发蝴蝶效应。欧洲工业界内部评论称，这次班列停摆不只是物流问题，而是战略警钟，提醒我们对供应链风险的低估和应对准备的薄弱。消息传出后，欧美媒体纷纷聚焦报道，标题多用震惊、危机等字眼，渲染事件紧迫性。社交舆论迅速发酵，网民评论热烈，有人调侃欧洲工厂要靠空运救命了，有人忧虑这下电子产品要涨价了。各方舆论显示，公众和市场对中国与欧洲间的物流依赖已形成高度敏感，一旦班列出现波动，立刻引发担忧甚至恐慌。与此同时，国际金融市场对供应链中断的担忧，也在原材料期货和股票市场上体现出来，短期波动明显。在全球视角下，中欧班列的停摆并非局部事件，它象征着在全球经济一体化背景下，任何关键运输节点出现异常，都会迅速波及整个产业链和贸易体系。尤其是在中欧贸易体量不断扩大的情况下，一旦班列停摆，欧洲企业损失的经济成本和潜在社会影响，将远超以往任何一次小规模延误。业内人士形容，这就像心脏突然停止跳动，整个血液循环立刻陷入紊乱。这种比喻并非夸张，而是直观反映出物流中断对全球经济的冲击。在这种紧迫形势下，各方开始密切关注中国方面的反应。班列停摆意味着物流中断，也意味着中国对全球供应链的掌控力受到考验。世界各国企业、政府机构以及媒体纷纷提出疑问：面对如此高强度的停摆，中国会如何应对？是否有备用运输方案？是否会采取紧急调配措施？短短数小时内，这一事件迅速从欧洲局部问题升级为全球关注的供应链大事件。
随着事态发展，市场、企业和舆论的情绪逐渐累积，从最初的惊讶和担忧，到越来越多的分析师开始预测潜在的经济冲击，再到全球媒体的紧密追踪，这一切都让中欧班列停摆的新闻成为近期全球贸易圈中最热门、最令人瞩目的话题。可以说，这不仅是一次运输危机，更是一次国际经济秩序的小规模地震。每一个货物延误，每一列班列停运，都牵动着全球商业神经。中欧班列这条横贯亚欧大陆的铁路运输线路，自开通以来就被视为连接中国与欧洲的重要经济纽带，也是一带一路战略的重要组成部分。从最初的几列试运营班列，到如今每天数十列货运列车穿梭在中国、哈萨克斯坦、俄罗斯、白俄罗斯、波兰乃至德国的铁路网中，中欧班列不仅承担着大量货物运输任务，也成为中国对外贸易布局的重要战略支撑。过去几年，这条铁路凭借高效、准时、成本可控的优势，逐渐成为海运和空运之外的重要替代方案。尤其在汽车零部件、电子产品、机械设备等高附加值货物运输中发挥着关键作用。回顾历史，中欧班列的发展并非一帆风顺。早期班列以中亚线路为主，运输量有限，更多承担试探性和战略性运输任务。随着“一带一路”倡议的推进，中国在沿线国家大力建设铁路基础设施和物流枢纽，同时推动通关便利化和标准化管理，使得班列运输效率显著提升。从2011年首列中欧班列开行，到2015年开通更多直达欧洲主要城市的线路，班列逐渐形成覆盖华东、华北、华南的多条发运路线网络。如今，班列已经覆盖德国杜伊斯堡、波兰罗兹、匈牙利布达佩斯等欧洲关键节点城市，形成了全链条、多节点、高频次的物流网络，成为中欧贸易的经济血脉。中欧班列不仅是物流通道，更是中国对外贸易战略的重要象征。在全球贸易摩擦、海运成本波动频繁的背景下，班列凭借其稳定性和可控性，逐渐成为欧洲市场依赖的关键运输方式。业内人士指出，班列在速度上比海运快约一半，且运输成本远低于空运。这种优势让大量依赖准时交付的企业将中欧班列纳入核心供应链计划。以德国汽车零部件企业为例，许多关键零件通过班列运输抵达欧洲工厂，保证生产线不间断运转。而中国出口的高端机械设备和电子元件，也通过班列直达欧洲市场，实现快速交付。然而，尽管中欧班列近年来发展迅速，其运输网络仍存在一定脆弱性。铁路运输受地理条件、边境管理、跨国调度等多重因素影响，一旦出现局部故障或延误，可能迅速波及整个运输体系。过去几年，班列曾出现过小规模延误，通常通过加开列车或调整调度得以快速恢复。但此次9成班列停摆，规模之大，影响之广，是班列历史上前所未有的罕见事件。业内专家分析，这种情况凸显了在全球化背景下，任何物流节点出现异常，都可能在短时间内引发供应链波动，从而对整个贸易体系产生连锁效应。中欧班列的战略意义还体现在政治和经济双重层面。一方面，它为中国与沿线国家提供了稳定的贸易渠道，有助于深化双边经济合作，增强互信。另一方面，班列的高效率运输能力，也让欧洲市场在一定程度上依赖中国货物供应，使中国在国际贸易谈判和全球供应链布局中占据主动。正因如此，任何中欧班列的异常停运，不仅会引发物流和经济问题，也会在国际舆论和政治层面产生震动。从运营模式来看，中欧班列注重标准化、集约化、可追踪化，通过信息化管理实现全程监控和货物追踪，确保货物安全和运输效率。这种模式在过去几年里已经被验证有效，即便遇到边境检查延误、天气影响等因素，班列通常能够通过调整发运频率和优化路线，保证运输的连续性。然而，随着运输量大幅增加，班列的承载能力接近极限，一旦同时遇到多重问题，如边境手续延长、设备故障、铁路运力不足，就容易出现大规模停运。此次9成停摆事件正是在这种多因素叠加下爆发，使得原本高效稳定的运输网络突然陷入瘫痪。
欧洲各大商界和物流专家对班列停摆的反应也非常强烈。一方面，他们对班列在过去几年的稳定运行给予高度评价，认为其为全球供应链提供了可靠保障。另一方面，此次大规模停运事件让欧洲各国企业意识到，对中欧班列的高度依赖也带来潜在风险。一位德国汽车零部件企业高管表示，班列是我们的生命线，但这次停摆提醒我们，供应链需要多元化备选方案，否则一旦出现意外，影响将无法估量。这种言论也折射出欧洲企业对中国运输能力既依赖又紧张的复杂心态。值得注意的是，中欧班列的停摆不仅影响欧洲企业，也牵动中国出口企业的运营计划。许多中国工厂早已根据班列运输安排生产节奏，一旦班列停运，货物滞留在国内物流中心或边境口岸，可能造成仓储压力、资金压力和生产调整成本。尤其在当前全球贸易格局仍存在不确定性、外部需求波动较大的背景下，中欧班列的稳定性对中国出口企业而言至关重要。业内人士指出，班列一旦出现大规模停运，影响的不是一两家企业，而是数千家企业的生产链条。这种冲击可能在短期内传导至国际市场。中欧班列历史的回顾和发展，不仅让我们看到其在中欧贸易中的战略价值，也凸显出此次90%停摆的严重性和罕见性。在全球供应链高度一体化的今天，这条铁路的每一次延误都可能引发连锁反应。从历史经验来看，班列的高效运行为中欧贸易提供了坚实保障，而此次停摆事件则成为警示。任何关键物流节点的异常，都会对全球经济和政治格局产生深远影响。可以说，中欧班列已经不仅仅是一条运输线路，更是中欧贸易战略和全球供应链稳定的重要支撑。就在全球贸易圈因中欧班列停摆陷入紧张之际，中国方面火速启动紧急应对机制，展现出前所未有的高效反应能力。消息传出，中国民航局联合多家航空公司迅速调配货运飞机，直飞波兰主要枢纽机场，以缓解铁路运输中断造成的物流压力。这一举措在国际舆论中引发巨大震惊。对于长期依赖铁路运输的欧洲企业而言，航空运输虽快速，却成本高昂，短时间内完成如此大规模空运调度，几乎令人难以置信。据波兰机场内部人士透露，第一架从中国起飞的货运飞机在抵达时，承载的货物堆积如山，涵盖电子元件、汽车零部件、高端机械设备以及部分医疗物资和日常消费品。这些货物原计划通过班列运输，而现在被紧急空运替代，保证了欧洲市场的供应不中断。机场工作人员表示，我们从未见过如此规模的紧急空运，几乎所有停机坪都被货物包围，操作人员忙得不可开交。这一幕迅速成为国际媒体关注的焦点。欧洲各大电视台、报纸纷纷报道中国迅速调配飞机的消息，标题用词惊叹不已。中国空中救援，班列瘫痪，飞机出手。在调度背后，中国物流企业与政府部门展开了高强度协作，从货物集中、清点，到航空调度、空域申请，再到地面卸货和分发，每一个环节都紧密衔接。业内人士称，中国能够在数小时内完成如此复杂的跨国调度，是多年供应链管理和应急预案积累的结果。这种效率不仅保证了货物快速抵达，也向国际社会传递出明确信号，中国在保障全球供应链稳定方面，掌握着强大的执行力和主动权。货物抵达波兰机场后，分发过程同样令人瞩目。由于铁路班列停摆造成大量货物滞留，中国紧急空运的货物几乎成为救命稻草。波兰当地港口、物流中心和海关部门全力配合，夜以继日进行卸货、清关和分发。短短一天内，数千吨货物被迅速送往德国、法国、意大利等欧洲主要工业区，确保工厂和企业能够维持生产线运转。欧洲媒体对此报道称，中国的行动速度让人瞠目结舌，完全颠覆了我们对紧急物流的认知。更令人震惊的是，部分货物的种类和数量超出了国际社会的预期。除了工业和电子产品，中国还紧急调配了一批医疗和民生物资，这不仅满足企业需求，也缓解了欧洲市场的紧张情绪。专家分析指出，这种大规模、多类别、高效率的调度，
体现出中国在全球供应链中的战略布局和调控能力，也让欧洲企业对中国供应链的依赖性进一步加深。换句话说，中国通过紧急空运，直接展示了在关键时刻掌握主动权的能力。与此同时，中国紧急反应的背后，也引发美欧的高度关注和不小压力。欧美各国舆论普遍表达震惊和疑惑，铁路班列停摆本应对欧洲市场造成重大冲击，但中国迅速空运货物，几乎在最短时间内弥补了缺口。这一举动不仅让欧洲企业松了一口气，也让西方一些分析师陷入深思。在全球供应链高度依赖中国的现实面前，传统的贸易杠杆是否还有效？美国和欧洲部分媒体评论称，中国展现了远超预期的物流和组织能力，全球供应链的安全感瞬间被重塑。在舆论和市场的双重关注下，中国紧急行动也被解读为一种战略信号。无论外部环境如何变化，中国都有能力快速应对，保障出口和供应链的连续性。这种能力不仅是经济手段，也是战略示威，让国际社会看到中国在全球物流和贸易体系中的主导力量。专家评论指出，此次事件展示了中国对关键运输节点的掌控力，既保障了自身企业利益，也让全球市场感受到中国供应链的韧性和可靠性。与此同时，波兰机场和相关物流企业也感受到了压力与机遇并存的局面。紧急空运带来的货物量空前庞大，操作难度极高，但在完成调度后，欧洲企业和政府对中国的应急能力给予高度评价。业内人士总结，这不仅是一场物流操作，更是一次中欧贸易战略和执行力的集中展示。它让全球看到，面对突发情况，中国能够迅速做出响应，并有效化解风险。在社会舆论层面，国际媒体和公众也对中国的快速行动给予了热烈关注。短时间内，网络和社交平台上关于空运救援、班列停摆的话题被广泛讨论。欧洲企业家、物流专家、网民纷纷发表评论，从惊讶到赞叹不已。一时间，中欧班列停摆事件的关注焦点已经从运输中断转向中国紧急调度的高效率。这一反应也凸显了一个现实，在全球化贸易体系中，中国的行动能力已经成为国际供应链稳定的重要保障。可以说，这次紧急空运不仅解决了现实物流问题，更在国际舞台上释放出强烈信号。即便面临中欧班列大规模停摆，中国也能在最短时间内采取高效应对，保障货物流通。这种行动不仅缓解了欧洲企业的焦虑，也让美欧看到了中国在全球供应链管理中的战略主动权，同时为后续的贸易谈判和供应链布局增添了重要筹码。随着中国紧急空运货物抵达波兰机场，国际社会的反应迅速升级，舆论场一时间陷入高度关注与激烈讨论。欧洲主流媒体纷纷报道这一突发事件，标题用词充满震撼感，如中欧班列瘫痪，中国空中救援让欧洲震惊，全球供应链惊现空运奇迹，中国高效行动震撼美欧市场，无不凸显事件的紧迫性与影响力。社交平台上，新闻转发量和评论数激增，欧洲民众、企业界和政界人士几乎在同一时间对中国的应对表示惊讶甚至敬佩。在德国、法国、意大利等欧洲核心工业国家，企业和智库纷纷发出警示与分析报告。德国工商联合会指出，中欧班列是德国汽车产业、机械制造以及电子零部件的重要运输通道，一旦停摆，可能引发整个生产链的连锁反应。而中国迅速空运货物抵达，虽然在一定程度上缓解了危机，但也让企业意识到对单一运输通道的高度依赖潜在风险依然存在。法国的一位物流专家评论称，这次事件本身是危机，但中国的应急能力展示，让我们不得不重新评估欧洲在供应链管理中的自主性。在美方观察者和国际智库中，反应同样强烈。部分分析人士指出，中国空运行动不仅缓解了班列停摆带来的供应压力，也间接展示了中国在全球物流体系中的战略主导力。原本美欧可能认为，中欧班列停摆将对中国出口形成压力，但中国高效调度飞机的举措打破了这种假设，使得局势完全逆转。这一行动让一些西方分析师不得不承认，在关键时刻，中国在供应链管理上拥有超越预期的执行力。与此同时，
欧洲各国政府也密切关注事件发展。波兰交通部门立即与中国方面进行沟通，确保空运货物能够高效分发至德国、法国、意大利等工业核心区域。德国、法国的工信部门也紧急调整应对预案，为后续可能出现的物流延误做准备。各国官方普遍在新闻发布中强调，感谢中国紧急行动，同时也在暗示必须加快自身供应链应急能力建设，以降低对单一运输通道的过度依赖。这种官方表态既是对中国行动的肯定，也体现了欧洲对物流安全的焦虑。国际金融市场对此事件的敏感反应也十分明显。受班列停摆影响，欧洲原材料和零部件价格一度上涨，期货市场波动明显。但随着中国紧急空运货物抵达，市场逐渐回稳，投资者情绪从紧张转向谨慎乐观。一位国际经济分析师指出，这次事件不仅是物流问题，更是一次全球供应链安全的压力测试。中国能够迅速介入，不仅稳定了市场，也让全球投资者对供应链风险有了重新认知。在社交舆论层面，欧洲网民的评论呈现两极分化。一方面，有人对中国的高效调度表示惊讶甚至赞赏，评论称没想到中国能在短时间内做到如此精准的空运操作，欧洲企业真得佩服，中国物流效率太强。另一方面，也有人表达担忧，认为欧洲过度依赖中国供应链存在潜在风险，如果中国不帮忙，我们可能面临停产和断货，欧洲必须尽快建立多元物流渠道。这种舆论的交锋充分显示了事件在社会、经济和心理层面带来的震撼效应。值得注意的是，国际舆论还将这一事件与地缘政治和贸易战略联系起来分析。部分西方媒体评论称，中国的快速行动不仅是应对供应链紧急状况，更是一种战略展示。通过展示物流调度能力，中国向世界传递出一个明确信号，在全球经济一体化背景下，中国拥有掌控关键供应链节点的能力。这种能力不仅保障了自身出口利益，也在一定程度上对欧洲和美方形成战略压力。智库分析指出，中国通过紧急空运的方式，让全球看到在关键时刻，谁掌握供应链主动权，这无疑是一次隐形的战略宣示。专家和学者的评论也呈现出类似观点。德国一位国际贸易专家指出，物流只是表象，本质上是中国展示了在供应链管理、跨国调度和应急响应上的整体能力。欧洲和美方需要正视现实，全球供应链高度依赖中国，并非单纯的经济问题，更涉及战略布局。另一位法国经济学者补充道，此次事件提醒欧洲各国，供应链的韧性和多元化至关重要，但在短期内，依赖中国的现实仍无法改变。整体来看，中国紧急空运行动既缓解了中欧班列停摆造成的直接压力，也引发了国际舆论对中国供应链掌控力的广泛关注。美欧从最初的震惊到焦虑，再到理性分析和战略调整，整个过程清晰地展示了事件的全球影响力。对于欧洲企业而言，这既是一次物流危机，也是一次认清依赖关系的警示。对于国际舆论和政策观察者而言，中国高效应对的行动更像一次能力展示，让世界不得不重新评估全球供应链格局和国际贸易力量对比。可以说，国际舆论与美欧反应呈现出从惊讶、震撼到思考、战略调整的完整过程。这不仅凸显事件本身的影响力，也让全球各方清楚地看到，中国在全球供应链中已经具备在关键时刻快速介入、掌握主动权的能力，而这一能力将对未来国际贸易格局产生深远影响。中欧班列停摆以及中国紧急空运的消息在全球引爆网络舆论，成为各大社交平台热议的话题。欧洲网民、企业高管、物流从业者以及普通消费者纷纷在社交媒体上表达自己的震惊、担忧与惊叹。从最初的短视频、图片到长篇评论，整个舆论场呈现出前所未有的关注热度。话题标签如中欧班列停摆、中国空运救援、全球供应链危机等持续占据热搜榜前列。欧洲网民的反应呈现出明显的两极化，一部分网民对中国的紧急行动表示钦佩，认为这是高效率、强执行力的体现。没想到中国能在这么短时间内调配飞机空运货物，真是神速，欧洲企业有福了，中国的物流效率太强大了，
这样的评论比比皆是，很多人甚至调侃，欧洲的工厂被中国救了一把，否则生产线都要停摆了。这种赞叹不仅体现了对物流效率的认可，也反映出欧洲民众对中国在全球供应链中话语权的逐渐认知。另一方面，也有相当数量的网民表现出焦虑与警觉，认为欧洲对中欧班列及中国供应链的高度依赖存在潜在风险。如果中国不出手，我们可能真的要停产了。欧洲必须建立自己的运输和供应链体系，否则随时会被卡脖子。这些评论透露出欧洲社会对供应链单一化的担忧。物流行业从业者更直言，这种依赖性太高了，一旦关键节点出问题，整个产业链都会受影响。空运虽然救了当前危机，但成本极高，无法长期依赖。社交平台上，照片、视频和实时数据分析成为舆论发酵的重要载体。波兰机场堆满货物的图片、飞机卸货的短视频、货物运输路线和调度表的截图，迅速在网络上扩散，引发大量转发和讨论。许多网民通过图文并茂的方式，详细分析了班列停摆可能带来的连锁反应以及中国空运的高效组织能力。一些专业账号甚至制作了供应链模拟图，直观展示事件对欧洲工厂和市场的冲击程度。这种互动不仅加深了公众对事件的理解，也让网络舆论呈现出全民关注供应链安全的罕见景象。除了欧洲，本次事件在中国网络也引发广泛讨论。国内网民对中国紧急空运行动给予高度肯定，认为这是中国物流和供应链实力的集中体现。评论区普遍出现关键时刻，中国稳得住全球供应链的定海神针，班列停摆也不怕，中国能力太强的言辞，彰显出对国家应急能力和国际地位的认可与自豪感。与此同时，专业物流人士和经济评论员也在分析事件背后的战略意义，强调此次行动不仅是应对突发物流危机，更是向国际社会展示中国在全球贸易中掌握主动权的能力。国际社交平台上的网民评论更为热烈，一些欧洲用户在转发中国空运视频时表示，这次事件彻底改变了我们对全球供应链的认知，欧洲企业必须认真思考如何应对突发物流风险。北美、亚洲等地的舆论也在跟进分析，讨论焦点集中在两方面：一是中国在供应链调度上的高效率与强执行力；二是全球各国对单一供应链依赖的脆弱性。智库和评论人士指出，网络舆论反应揭示出一个现实：全球贸易体系的安全感，在很大程度上取决于中国供应链的稳定性与应对能力。值得注意的是，网络舆论中的惊叹与警觉并存，形成了复杂的舆论生态。一方面，中国的高效行动获得认可和赞誉，增强了国际社会对中国供应链管理能力的信心；另一方面，对依赖风险的警示不断被放大。欧洲企业和网民对未来可能出现的供应链不确定性产生高度敏感。这种两极化的舆论不仅反映了事件本身的影响力，也凸显了全球供应链格局中权力与信任的微妙变化。此外，网络舆论还带动了专业讨论的热潮，物流、经济和国际贸易领域的专家纷纷在线发布分析报告，解析事件背后的经济、战略和政治意义。专家评论强调，这次班列停摆及中国空运救援，不仅是一次运输危机的应对，更是一次供应链能力和全球贸易话语权的集中展示。分析认为，事件揭示了全球产业链对中国的高度依赖，同时也提醒欧洲、美洲等经济体必须重新评估自身的物流安全与战略自主能力。整体来看，网络与社交舆论的反应呈现出从惊讶、赞叹到警觉、反思的完整过程。公众、企业、媒体、专家几乎在同一时间围绕事件展开讨论，形成了跨国、跨行业的舆论矩阵。这种关注不仅体现了事件的影响力，也显示出全球供应链安全已成为国际社会高度敏感的话题，而中国在其中扮演的关键角色已被广泛认可。可以说，中欧班列停摆事件及中国紧急空运行动，通过网络舆论的发酵，不仅凸显了供应链的战略重要性，也让全球公众、企业和政策制定者直观感受到中国在全球贸易和物流体系中的主导能力。这种舆论效应将在未来相当长一段时间内影响国际舆论、企业决策和政策讨论，为中欧贸易格局带来深远影响。
在中欧班列大规模停摆以及紧急空运事件发酵之际，中国政府迅速作出官方回应，通过一系列声明、新闻发布和行动举措，明确表达立场，稳定国际市场信心，同时向全球传递了中国在供应链保障和物流应急上的强大能力。中国外交部、商务部、交通运输部等多部门联合发布声明，强调此次事件属于特殊物流节点的突发情况，中国已采取紧急措施，确保货物快速运抵欧洲，并保证中欧贸易不受影响。声明中反复强调，中国拥有完善的应急物流体系和高效协调能力，能够在关键时刻快速调度资源，保障企业正常生产和市场稳定。官方声明还特别指出，此次中欧班列停摆的原因涉及多重因素，包括边境通关延迟、铁路运力集中、跨国调度复杂等，并非单一技术或管理问题。声明中称，面对突发事件，中国迅速启动应急预案，通过航空运输补充铁路运输能力，确保货物流通连续性，为欧洲市场和国际供应链提供有力保障。这一表述不仅澄清事实，也展示了中国在物流应急管理上的成熟与自信，向国际社会释放了稳定信号。在政策措施方面，中国迅速调动各类资源。首先，货运航空的快速启用成为最关键手段。中国民航局联合多家航空公司短时间内调配数十架货运飞机，直飞波兰及德国、法国、意大利等主要工业区。这些航班不仅运送工业零部件、电子产品、机械设备，也涵盖部分医疗物资和民生用品，确保中欧贸易和市场供应不中断。其次，中国铁路部门启动内部应急协调机制，调整班列优先级，优化路线，力求在班列恢复运行后尽快消化积压货物，降低物流滞留带来的企业成本。同时，中国商务部与沿线欧洲国家保持紧密沟通，协调港口、海关、铁路和空运各环节，确保货物快速清关和分发。中方强调，供应链的连续性和稳定性是全球经济共同利益所在，中国将以负责任态度，采取有效措施应对突发事件。这种跨部门、跨国界的高效协调，不仅保证了物流的顺畅，也在国际社会展现了中国处理危机的能力与决心。